女孩历经了30磨难，终于修炼到了万人敬仰的天魔境界。她立志要带领魔族消灭仙界，打破6界碑，建立一个全新世界。但想要推翻仙界，就必须打败他在仙门的师父洛音凡。此刻，虫子召集所有魔族，准备从天池通道打入仙界。就在他积极备战的时候，他的师父洛音凡已经修成了神界法术静心术。静心术是洛音凡专为虫子而学，目的就是彻底清除他身上的煞气。可让洛音凡百思不得其解的是，他明明按照古籍练成了静心术，但却怎么也施展不出来。神界法门，若不能成神，便是师父来了也奈何不了。原来静心术只有神界之人才能操控，而想要生神，必须割舍7情6欲。洛音凡的修为虽然已经到了仙界顶峰，但他却始终放不下和虫子之间的感情，所以无法晋升神界，自然施展不出静心术。眼看仙魔大战即将爆发，洛音凡也只能在战场上随机应变。从魔界前往仙界有2条路走，一条是经过人界到达仙界，一条是天池底下的海底通道。虫子不愿扰乱人间，所以他们选择了天池通道。让天山派掌教没想到的是，明明天池已经被息壤和五彩石堵死，可魔族却轻而易举地打破了通道，而这一切都是魔尊王月的功劳。很快，魔族打上了南华宗，应对虫子的正是他的师父洛音凡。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做梦！虫子不听师父的劝告，一路直奔通天门。越过通天门就是6界碑，洛音凡在后面紧追不舍。2人在6界碑上展开大战。虫子的目的就是彻底毁掉6界碑，消灭仙界，重新建立一个不分仙魔的公平世界。但洛音凡不能眼睁睁看着他毁灭6界，毁灭只在弹指间，6界自有重生日。说话间，虫子用逆轮之剑划破手掌，鲜血瞬间流进了天魔令。虫子以天魔之血开启天魔令，天空顿时打开一道时空之门，虚空群魔如开闸的洪水一般涌入6界。此刻就算虫子死了，6界碑也一样会被虚空群魔毁掉。当仙界其他人赶来之时，6界碑已经被虚空群魔团团围住，他们只能站在一旁束手无策。此刻在6界碑上，洛音凡想起了天机尊者的话，想要清除虫子身上的煞气，就必须抛弃感情晋升神界，只有这样才能施展静心术。可想让洛音凡忘掉虫子根本不可能，这是一场死局，而破局的关键在洛音凡身上。想要抛弃他和虫子的感情，除非他洛音凡灰飞烟灭。2人做了最后对决，洛音凡被逆轮之剑贯穿胸口，可他指向虫子的却是竹波剑的剑柄。眼看师父宁愿死也不愿伤害自己，虫子顿时伤心欲绝。而洛音凡在死亡的一瞬间发动了静心术，虫子身上的煞气被彻底清除，随即他便消失在了6界碑上。此刻6界碑也轰然碎裂，一颗颗碎石围绕着残骸旋转不止。6界碑碎裂会让天地秩序重塑，整个6界将会变成魔族的天下。就在这危机时刻，都教尊者义无反顾地冲了上去，就算赔上老命，他也要阻止6界碑陨落。可他修为不够，始终也没有完全修复6界碑，最终沦为了碎石的粘合剂。大难关头总有英雄挺身而出，眼看都教尊者以身殉职，秦柯当仁不让，他要接替都教尊者完成最后一步。此刻在6界碑内部空间，虫子看见了一片苍凉的世界，这是6界碑陨落后的人界。他本想打破6界碑，建立新世界，让所有人都公平地生活在一起，可没想到自己看见的却是人间疾苦。此时死去的洛音凡突然现身，他告诉虫子，仙界和魔族的对立由来已久，二者相克相生，恒古不变。6界既不能没有仙门，也不能失去魔族，否则只会让凡人生活得更加困苦。听了师父的话，虫子终于明白了自己的天真，消灭仙门，魔族必将一家独大，到时候只会更加肆无忌惮地伤害凡人，而失去魔族，仙门一样会争夺地盘，滋生污秽，凡人的生活只会越来越困苦。明白了师父的道理，虫子又担心起了6界碑。此时在外面的世界，秦柯不负众望，终于让6界碑恢复到了原样。可就在这一瞬间，他自己却被碎石撞下了无底深渊，从此魂飞魄散，烟消云散。当虫子从6界碑出来的时候，广场上只剩下了卓浩和天机尊者，其他人已经全部殒命。就在大家都以为6界会迎来太平的时候，魔尊王月突然现身。原来他并非6界之人，而是来自虚天之境的虚天之魔。他利用自己可以操控息壤的能力，在虫子攻打仙界的时候打通了天池通道。他的目的就是打破6界碑，让魔族可以自由出入仙界。可在5万年前，虚天之境被封印，王月只能借助天魔令的力量完成目的。于是他竭尽所能培养逆轮和虫子，想借他们之手开启天魔令，从而召唤虚空群魔。不料逆轮当年因为感情失败，如今虫子已经被清除了煞气，自然不会听从王月摆布。
只见他轻轻挥动手掌，六界碑上顿时放出一道金光，金光所到之处开启了虚空之门，王月瞬间被吸到了虚空之境。处理完王月，虫子拿出了身上的天魔令，他要将这一害人间的令牌彻底毁掉，还六界一个太平盛世。做完这一切后，虫子谨遵师父的教诲，肉身化作了天上的星辰，守护苍生，魂魄化成一道剑灵，永远的陪在了师父身边。从此他将陪着师父遨游天际，在星空中长相厮守。本剧虫子3世成魔，很多人都说虫子最为善良，但真正有大爱的却是他的师父洛英凡。在洛英凡失去记忆的时候，周围的人都在极力抹黑虫子，只有洛英凡认为他心存善念，应该竭尽所能叫他一心向善，不能因为身怀煞气就将他逼上绝路。最终他选择用死亡感化虫子，留得一丝清气在人间。